请问今天城堡什么战术？就是这样啊，轰隆隆隆隆，这样直接滑进去，拿皇冠滑出来，就这样哦，很简单。什么时候才能看到我一人王子的城堡？干，我这次就是没有王主在这伺服器，不然一样，我也是一个人进去摸城堡。上次会摸不下城，就是因为我没有玩王主，台服第一王主。好，打架啊！好，我在这边看戏就好喽。看到没有？我一个全胜啊！我一个全胜。靠腰啊！是谁他妈的在？是谁他妈在破我阵界？没什么太大感，有没有看到我在千军万马之中没什么感觉啊？也没有伤害啊，打我根本就不掉血。有一个龙都一直在砍我，有看到吗？血完全没有动，血线完全没有动。有看到我的血线吗？啊，完全没有动，完全没有动。血是满的，我渣流星雨好了，反正我现在很闲，渣流星雨很闲很闲。有没有看到？身上有一堆人在打我，连我的沉水都破不了，连我的沉水都破不了啊，连我的沉水都破不了，连我的沉水都破不了。有没有看到这么多状态啊？我的血量有虚吗？没有虚啊，我的血量虚了吗？没有虚，完全不虚哦，完全不掉血哦。啊，我现在冲进去，我目标只有一个，往前冲啊，往前冲啊，往前冲，目标只有一个，往前冲。他妈给不给进去？给不进去，给不给进去？操你的麦西穆斯，吃就光啊！给不给进去？哦，干你老师有人破胜，好像还好，没什么压力。你看这个破胜，没什么压力。我看又破三小，三小啊，又破我胜，也是没什么压力哦，也是。哎，看又破我胜，他妈的，有点压力。哎呀，怎么这么多破胜啊？有没有搞错？啊，不就好险？我他妈够硬哦！收手！妈的，整天破胜，没什么压力啊！我死了！怎么死了 ？What？ 怎么死的？没事没事，我那个风中已经进去了，风中已经进去了哦。那个我的使命已经完成了，我把我的队友成功护送进去。我旁边那个梁，我旁边换个回魔装，挥个魔，我用敲的，哦，你看到啊，我给我的队友升阶，基本上我就没什么压力了，放个神，极圣，你知道为什么能这么轻松吗？因为我有集体圣灵戒，小风衣金克加没有的招式，集体圣灵戒，轻松的补血，我不知道他，你看到这个圣伤啊，血轻松，血线轻松被我拉满。看到没有啊？基本上我就算被打死也没有关系啊，因为我的队友啊被我完美的奶，被我奶起来，完美的被我奶起来，一直奶啊！我这时候圣灵戒，看着 CD 直接进来，再放个极圣哦，再出来哦，继续敲人回魔，对不对？完美的把我队友奶起来，看到吗？完全不需要有压力啊，完全不需要有压力啊，太轻松，太轻松，太轻松，因为我有极圣啊！操！因为我有极圣啊，对不对？砸流星雨哦，非常的惬意啊，非常惬意啊！我在后面丢流星雨就好了。嘿，丢流星，这个金会是什么意思？这金会，哦，没有感觉哦，不要再砍了，拜托，不要再砍我了。别再砍啦，越砍我觉得越悲哀啊！操，就觉得你的武器是不是他妈拿加九大马死哥了？现在里面的那个好像已经被拆掉了，里面的那个守护塔好像被打掉了，被我们打掉了。喂，不过这个人真的有点多哎，切不完哎，这个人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人太扯了啦。哦，砸流星，极圣。我靠腰啊！谁是他妈的一直破胜啊？你去破冰天了行不行啊？OMG！ 哭啊！洗呢？救光！哇！我摸到了！
666666，太舒服啦，各位观众，轻松摸，轻松摸，轻松摸，吉胜，噔噔噔噔啊，对不对？小风衣要放四次，我只要放一次，这就是啊，我跟他的差距。放一次跟放四次不一样，大家会算数吗？一二三四，四是一的四倍哦。你们看到我哎，这个状态列啊，只有我是没有圣结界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大家知道为什么吗？哎，知道答案的啊，有奖品哦。啊，不等你说出答案，我自己讲，因为对方打我不会痛，他们进不来。哎，干，怎么那么多人进来？傻小，怎么那么多人 ？What？ 人怎么进来了？哦，好，我圣结界还是放一下好了。原来有警卫啊！操！帅林堡嘞！看老师哎、欸！哦哇，还有人在破烂圣啊，王八蛋！吓死我啦！哦，奶起来了，还是被我奶起来了。靠，要又是谁？暗黑哈丁是什么东西？一个小红兵还敢放肆？这些就光！你还敢出哭脸？哭三小！对于这个上橘子上新闻这件事情，你可以去看重播。我现在没空跟你讲这个，我要非常的 focus 在我盟友的血量上。我可能就是这场的关键，这个攻城战的关键可能在我身上，因为我这一队就是挡门的、啊，我是第一线啊，我没有把他顾好就 all you 啦，没空跟你讲话，操！门口空空的不用顾了，空你妹啊！这个叫空空的。这两次疯狂的被破胜了，你有看到吗？哇靠，他们的枪手其实蛮多只的，疯狂的被破是怎样？警卫要来咯，这个蟑螂在干嘛？我被一只蟑螂打会有伤害吗？不会，乳酪饼操，自信就挂，我擦完结束了，又是这个蟑螂，恋情儿。一个红鞭，唧唧歪歪。哦，好，要没生气了，放个急阵。好、哦，放完之后再去回锤。公爵马库斯。好、哦，这圣伤没圣了。哎、欸，放不到。我、okay, 要去了，是公爵马库斯要去了。我用我的大棒棒一直敲他。好，十敲死了。洗嘞，蟑螂。哎，轻轻松松，看到没有啊？看到没有？啊，没有我的大棒棒敲不飞的角色，我这个大棒棒敲死多少人知道吗？以前连小包包啊都被我用这个欧西里斯魔杖敲死，不是开玩笑。你看我这一组顾到现在没有一个人离开这个城门口过，大家有发现吗？赌博捡金马，赌博捡金马。哦，我这一组没有一个人从这个城门口飞过。即使这个末伤啊，血量被压到只剩下啊，可能剩下5%左右啊，我也是把它奶起来。这就是我的实力，我的法师的操作、啊，懂吗？真的奶，台服最奶。你看这个，我连圣结界都懒得给他，因为不会掉血。你有看到这个4P吗？啊，血都不会掉，我给他圣结干什么的？反正也没有人打他。他圣结界是谁给他的？怎么这么好？是对手太弱好吗？干！做个屁呀、啊！他们这个人上个礼拜我们一层都拿不到，你跟我说对手太弱，对手就算弱啊，人多啊，蚂蚁也是可以踩死大象啊。虽然我是不知道怎么踩死啊，真的很厉害，顾得很棒啊！你这么说，我鼻子会变长啊！哈哈，稳了啦，剩下两分钟能不稳吗？稳了，各位观众刷一波，稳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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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今天真的稳了，呵呵呵，没有警卫了，真的稳了。靠腰，这金就又是怎样被讨厌？是不是？怎么大家都破拉胜？这老板在看台啊！哎，老板，那个大家看不起你哎！这四支里面，既然不是先破末伤圣结界，是先破你圣结界，他们觉得狂战比黑腰短就对了。哦，他们要飞了，他们放弃了。其他城是怎样？腰宝还有十几分钟哎。好，来，我们要拿第二层哦，我要干第二层了。炸
家好，我是令狐冲爷爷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请按下订阅、分享、小铃铛。喜欢、啊、喜欢，不喜欢、啊、不喜欢。如果有话想对我说的话，也可以下方留言哦，我都会看，应该吧。呵呵，啵啵。